每天分享一个 AI 在各行业的应用案例。大家好，这里是 AIGC Link。昨天的话凌晨Llama 发布了就是 Llama 3.1 版本，它是在 3.0 的基础上，然后相当于增加了参数量和训练的一个训练量。那么的话，它发布了最具亮点的就是它的 405B 参数的这个模型，是首个这个在最大的截止目前为止最大的一个1000亿级别的这种开源模型，它也是首个接近头部闭源大模型的开源大模型。然后这个模型的话，它具备原生的工具使用能力就是说它可以直接使用一些个工具，然后多模态能力这些，但测评的指标上有很多方面已经超过了 GPT-4o 和 Cloud， 也是首个的话直接可以拿来去用在商业场景的一个模型。OK， 我们下面来看一下这个介绍首先的话，我们先看一下它的下载的话，在这个地址就可以下载。它这次发布了3个参数，405B、70B 和8B。我说一下为什么它版本号叫 3.1 其实就是说它是在3的基础上，就它整个训练路径还采用的是3的那种训练路径，并没有做太大的一个改变，只是在参数量上增加了参数量在8B 还有那个70B 的话也相当于就做了一些个就是新的数据上做了一些处理但参数量是这个大的训练这个大参数然后第二个的话就它几个关键能力，第一个就是工具使用能力就是说你比如上传一个数据集就可以直接去分析它你用这个 Prompt Model to Plot， 比如说用它去画一些个图啦，就它具备的这个代码解释器相当于直接可以做代码解释你可以把需求扔给它，扔个文件给它，并且让它去做这个对应的文件的分析它可以写代码，同时的话对代码进行一个这个就是执行并且绘出图，这个的话就它具备工具使用能力的这是它这次最大的优势，它可以执行这个就是代码解释的工具OK， 然后第二个能力的话，很重要的能力就是它的一个就是多模态的 agent 这个能力就是它的应该说是对多模态这个 agent， 就是说你可以让它翻译这个就是做翻译嘛就多种语言的这个能力多语言的这个 agent 就是可以让它翻译不同的语言，它的话支持大概几十种语言然后第三个的话是复杂的一个推理能力就它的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推理能力这个的话就是说你给它一个问题，它可以帮你去做复杂推理然后最后还有一个就是什么呢？还有一个能力就最后一个稍等这块还有一个就是当然上面这个我就不说了这是一个多模态的一个能力这个其实以前的版本里面就有的，并不是它这次最大的一个优势然后还有一个代码的一个这个助手代码助手。那么代码助手这里的话，也是它这次它的代码方面的话，要比之前的能力要提升很多但是如果说相比于当前像 Cloud 啦、GPT-4o 啦这些，可能还差点意思但是已经很强了OK， 然后这边就刚才说的这个复杂推理能力这是它几个重要的几个特点能力，好吧 ？OK， 我们再往下就是这个就代码助手我们再往下看它的这个可以基于它基础上进行推理微调然后你可以做 RAG 和工具使用然后以及这个就是做数据的一些个生成就蒸馏数据然后的话，目前如果使用的话，有 GraphQL 啦，各种地方都可以使用它那么我们看一下它的测评的情况，测评的话就是说，我们看它跟那个之前的版本就是在4月份的几个版本相比的话，就能力的话都有所提升我们可以看到 MLU 方面的指标的话，就是也是提升了非常多这边的 COT 的5shot MLU Pro 的测评一下它也是也是比之前要强很多然后再往下在代码能力方面也是要比之前版本都要非常强，然后数学啦各方面的就是都是整体来说都要比之前强。然后这个的话就是你要使用它可以在这些平台使用这里的话有对应使用它的一个成本和费用就是大家如果要用的话可以去看一看，好吧 OK， 然后这是关于这个的话成本是一个大概就是说你100万 token100万 token 一个消耗的费用100万 token 的一个费用，我们看一下就是说它的 405B 的这个版本100万 token 的消耗费用有几个平台价格比较低像这个 OTCO.AI 然后以及这个 Arrow
啊，这些平台它的这个还有这个这个 Fireworks 他们这些地方的这个成本还是低一点啊，就是但是的话，这个其实说实话也是蛮高的啊，$3啊，$3-4的这个成本，这个是非常高的啊。OK， 我们下面来看一下它的具体的一些个介绍啊，有几个方面我们再看。第一个特点啊，就有几个它这次有几个特点啊。第一个特点就是说，它上下文窗口扩展至了这个 128K。然后增加了对8种语言的支持啊，并且包括这个405B，这是它第一个特点啊，这次的一个特色啊。然后第二个特色的话，就是说，它在这个灵活性、控制性和最先进的性能方面，可以与当前的这种闭源模型来媲美啊，可能目前能超过它的，也就是像 Cloud 啦、GPT-4o 啦，国内像这个千问啦，还有这个有几家吧，就是包括李开复那个01万物的啊，他们那个就是有那么两三家吧，能超过这个 Llama 3.1的405B啊，其他大多数应该是很难超过它的啊。然后再往下的话，我们看到就通过继续提供更多模型组件配合来打造成一个 Llama 成为系统啊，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它其实我们都知道，上次的在3的时候，他们其实发布了一个 Llama Guide 3，这个东西是一个和 Prompt Guide， 这个东西是干嘛的啊？这个东西是语言过滤的。当你在输入一个问题的时候，那么它这个会通过这个 Llama Guide 3或者 Prompt Guide 的话，可以帮你去做语言过滤。把一些个敏感的，还有这个有问题的语言给你过滤掉，然后输出的时候再做一次过滤，所以他是干这个事情的啊。所以的话，就这次他相当于发布了这个就是评论的一个请求啊，这是一个标准接口啊，就是所以的话，我们就说可以通过这个接口啊，然后的话就是说能够去就是做这个过滤啊，对这个输入和输出做过滤啊。然后的话，就是这个它还与很多这个合作伙伴合作的，在这些平台已经发布了啊。然后最后一个在 What's Like 和 Meta 上可以尝试这个405B啊，还有很多地方可以尝试了啊。然后的话就是说。我们继续往下看它的一个模型评估，这个刚才咱们说过了。然后我们看一下，它这里面其实可以看到，刚才其实这个地方的话有一个这是跟这个跟其他参数的一个对比你也可以跟这个其他模型通过 benchmark 跟其他模型对比，我们可以看到在 MLE Chat 就是0 shot 就是0次的这个提示情况下它的一个 COT 表现是73分。这个73分，然后这个405B 是86.6啊，然后相比 GPT-4o 来说差一点啊，但是的话已经很接近了啊。然后第二个的话，在5 shot 这里的话，它也是相比于 GPT-4 和3.5的话差点意思，但是在这个 F1 测评方面，它是排名比较靠前的啊。然后在代码能力方面。相比 GPT-4o 和这个Cloud 3.5 都差一点啊，然后在 Math 数学方，但是这个很接近了，我们看到这个很接近了啊，在数学能力方面，它要比这个 GPT-4和这个 Cloud 3.5 要强啊，这是它的一个优势啊。然后再到这个 Reasoning 推理这方面的话，它也是这个我们看一下，它推理的话，在这个是最强的，在 IQ 这个 challenge 方面啊，它是在这个测评集上它表现最好啊，但是在这个 GPQA 这个方面表现差点意思了啊。然后还有这个工具使用方面的话，它的表现也是非常好啊，就是非常接近了，但它比 GPT-4o 要非常好很多，但是相比 Cloud 来说就差点意思啊。但在这个测评集上，它是表现是稍微还 OK 了啊。然后在这个长文本的这个就是相当于长文本这个测评数据集上，我们看到它的表现要比 GPT-4o 和 Cloud 整体来说表现要更好一点啊。然后还有最后一个就是多语言方面啊，多语言方面的话，就是它的表现也是要比其他几个要好一点，就跟 Cloud 基本上持平的啊，这是它的一个整体的一个细节啊。那么的话就是说，通过这细节我们可以看出，它这次它在很多方面的表现要比其他好。那么的话，它这次还是基于 15T， 它的数据量还是 15T 的一个数据量，跟那个 3.0 的时候其实在 Llama 3.0 的 7GB 当时他们几个都是用的 15T 的数据量那么的话，这次它还是用的是一个 15T 的 token 量其实跟这个数据量跟之前没有太大的变化。那么再有一个的话，就是说它的训练是用 1.6 万的 H100 来训练的然后的话，它也是第一个在规模上训练的 Llama 模型然后这是它训练过程然后我们底下再看一个地方然后当然这个刚才就看过了然后我们看它论文论文里面有一个地方给大家要提示一下，就是在这个地方。它这次还有一个特点，就是说它的这个层数就是相当这次的话用了126层
就是 layer 的话用了126层，就是405B 的这块，然后 model 的维度就是分词的维度大概是405B，是1.6万的一个分词维度。就是说在这个向量化的时候用了，就是相当于就匹配的是1.6万然后再有 FIN 维度的话是2万多个维度然后注意力头的话有128个注意力头那么这个注意力头的越多的话，其实能挖掘出词背后更多的意思OK， 然后这个在底下的话，我们看到这个最后一个 vocabulary size 的话是12.8万的这么一个量12.8万量，所以说这次整体来说，它相当于各方面的话都做了一次提升要比之前要做了一次整体提升这是这个地方。那么的话，就是说你如果要用它的话，有各种地方可以用你可以在这个比如说 GradQ这个地方的话，现在这个405B 已经上了，405B 的话已经上了之后，你就可以在这块就用它了我看一下它的这 Mistral， 然后 Llama 3.1 这 70B 有了，我看一下 70B， 然后 Llama 3.目前还只有70B anyway 吧，它这个地方只有70B， 但你可以在这个地方体验我给大家推荐就是说 Together因为他们官方的话跟那个 Together 不是也有合作嘛也有合作，在这个地方 Together我在这个比如说 Playground Chat， 可以在这个地方的话也可以体验这个 Llama 3.1 的405B 比如说是请帮我写一个关于这个，比如说我随便写一个，比如请帮我写一个关于迷宫的游戏这个可以测试它的一个代码能力它的代码能力情况它就会写这个对应的代码就当然你也可以让它去就是说做分析啦之类的执行该代码，我看这个有没有工具能力我们试一下这个它未必这里的话，我看一下这个就是未必这里有工具能力这个执行了，看到吧它还真去执行了游戏开始它要玩这个那么你就输入方向1、2、3了OK， 这大家一个很简单的就大家可以去看一看试一下这个可以测试那么 Together 点 AI 就是跟那个 GradQ 类似是这么一个相当于提供这个 API 接口的这么一个开源平台它上面 model 也是主流的基本上都有它也是这个 Llama 的这个官方的这个合作伙伴之一在官方这个合作伙伴这官方的合作伙伴，这不是那个 Together这里面应该是有 Together 的就是他们应该是一个合作伙伴，好吧 ？OK， 这是关于他们的一个大概的介绍就是说这次 Llama 3.1 的话，我个人感觉其实没有太多的一些亮点虽然说参数级别上提升了，就是说进入1000亿了，我觉得它也算是把开源世界的这个模型从原先的100亿级的话拉到1000亿级。这个的话是一个具有历史性的一个里程碑的意义的那么的话就是说也是最接近开源最好的开源模型的这么一个最接近这个闭源模型的一个开源模型所以也是非常的棒可能对于国内很多做大模型的公司，可能大概率会基于 Llama 3.1 去做进一步的这种微调包括小扎最近就是 Meta 的 CEO， 他们最近的观点也很有意思他一直在提，他认为未来在大模型就是这个世界里面也会出现一个类似于 Linux 系统一样的一个基础设施，那么他其实对 Llama 3的定位就是大模型这个世界里面的这个 Linux 系统。OK， 我们也一起期待未来 Meta 在这个方向上有更多的进展，它未来可能会针对开发者推出更多的一些个平台和工具，我们一起来期待。好，我们今天关于 Llama 3的一个介绍就到这里，希望对大家有些帮助。如果你觉得不错，请帮我们键3连，谢谢。